大家好，我是从三重门到巴黎圣母院。这是我的 2Z3S 白色高配版，我是2020年2月份下旬提的车。这款车的生产日期是2019年的9月，也就是说用了5个月我才拿到车。所以呢，这个车其实还是第一批的。第一批的车呢，刚出来的车都会有一些小问题。我这个车的大灯就会有异响的问题。刚开始100公里可能听不太见，100多公里的时候，在30-40公里会有震动。然后这个过了500公里，达到600，现在已经快600公里了，它的那个震动非常的明显。我用运动相机录的视频里面也有很多这样的声音，甚至我骑慢了以后，我自己的耳朵都能听到很多来自大灯的震动，就那种敲击的声音。这种震动呢，其实修起来也很方便，就是它的产生的原因就是这个大灯左右两侧的这个固定的螺母在大灯的壳里面，这个螺母和塑料壳之间没有任何的缓冲，所以它一直在敲击塑料壳。现在的症状是，当转速达到2000转以上，3000、4000转的时候，这个震动非常非常的明显，可能到了5000多、6000就会消失了。在这个区间里面，这个声音是特别的难听的，所以我今天要处理一下。其实这个问题是个老问题了，大家都论坛里面、群里面大家都处理过很多次了，很简单，就自己就可以把大灯拆开，然后把大灯拆开之后呢，把里面2个螺母拿出来，然后在上面缠上1圈2圈的胶布就可以了。我选择的是 3M 的电工胶布。我接下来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如何拆这一个大灯，如何解决这个问题。拆掉了最外面的一层塑料的圈之后，我发现我只是拆掉了最表层的部分，左右两侧的螺母螺丝都拆不下来，我还要上去拿工具箱。现在我们正式开始拆大灯。先用内6角扳手把左右两侧的2个螺丝给拆下来，再用外6角扳手把底部的一个螺丝拆下来，然后整个大灯就取下来了。我发现最外面的那层塑料壳还是得拆下来，刚才就应该拆下来了。我这一步其实是顺序弄反了，我得拖着这个灯拆，有点不方便。接下来我们从灯的背部把4颗螺丝拧下来，暴露出整个灯碗。这2个螺母就卡在这个塑料的灯碗的左右两侧，到时候可以直接把它取下来。到了这一步，我才发现需要把大灯的电源线整个拔掉，要不然没法把这个塑料碗取下来进行操作。我拿近一点给大家看看，就是这个螺母。灯碗我已经把它取下来了，接下来我就要直接拆上面的铁片，把里面的螺母拿出来。处理好之后，我要把大灯给装回去。这一步也非常简单，就是把之前拆下来的螺丝全部都一个一个拧上去就可以了。最后我们再把最外面一层的塑料圈给装上，就 OK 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再见。